2026，如果你还在靠劳力赚钱，这可能是你最后的预警。资本大撤退，巴菲特囤现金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欢迎来到财富万事屋。这是一个希望帮助新手普通人透过一只手机打造被动收入的频道。关于巴菲特，去年2025年一直在讲说他囤了非常多的现金。大家一直在恐慌也喊了一整年。那这个恐慌到底什么时候才会到？崩盘什么时候才会到？那我自己是这么看的，因为巴菲特也曾经说过，只是市场上大部分的股票已经都来到高位了，没有比较大潜力的股票值得现在进场。一方面，他现金储备是很正常的一种现金储备，因为在运行自己的公司的时候，储存现金是非常重要。就像巴菲特他也是有一间保险公司，让他可以有这种浮存金，也就是说，投保的钱进来了之后，它这个钱是暂时的是可以去运用的，但是如果你一下子拿去一些高风险的，是会出一些问题的。它可以合理的去把它放在一些年收益大概有4到5% 左右的，类似美国国债之类的。那它等于说钱进来之后，它可以白白的光领利息，它就可以有更多的资金去运用了。多出来的这个部分，它可以再拿去投资，现金的保持就是更重要的。那通常我们都会建议说，现金保持大概要在你3个月到6个月的紧急预备，甚至如果你有家庭，最好是要准备了1年到2年不等。即便你突然没有了工作，你收入断掉的情况下，现金是足够支撑你的生活的。一开始投资常常会发生一件状况，追高杀低，一下子动不动就 all in。当然，也许运气好碰对了几次，但往往这种运气好的人，通常都会在没过几次之后，把前面小赚一个大赔就全部都赔掉了。所以那真正的健康的这种方式是什么？就是8个字：定期定额，逢低买进。你要选对一个长期看涨的投资标的。那像我自己个人，我90%都是在加密货币里面，这个部分风险相对也是很高的。因为如果你想要有更高的收益，有时候你面对的风险也会更高的。那至于风险，我们有机会可以再好好谈一下，因为也许对别人眼中非常高风险的东西，但是如果你足够了解，风险就可以趋近于零。下一则新闻 ，Google 推出最新的 TPU V6 晶片，效能翻倍，正式向辉达宣战，要建立 AI 算力的封闭生态。Google 又是这么有经验，它不管在内部的行销或者创业这些概念等等都是非常的强的。那这也是很可怕的一件事情，因为我们传统创业，你会不知道什么时候突然又天外飞来一笔，很快的别家的竞争对手马上就一下子推出一个超新的。今天下午我们也是办了一场学习的会议，其中就有一个当了10年法官的律师，后来他进到商业界里面去服务这样子。他也曾经觉得说有一笔小钱，那他进了一个外国的料理锅，他想说自己用觉得还不错，他觉得这个真好，他就囤了一仓库的货想要拿去卖，但也才卖没几个锅子，没想到有一个连锁大卖场突然就上架了这一款锅子，那他瞬间这些囤货摆在自己家里仓库几年都生灰尘去了。那这个就是传统创业不懂的时候，只能自己摸索，没有人教，没有人帮这样子。对，所以如果你在发展事业的路上有人愿意教，可以好好的抓紧学习。人生3次逆天改命的机会，最后一次到了。每个人一生只有3次逆天改命的机会，2026年到2030年，这就是这辈子最后一大风口。错过这次要再等20年。为什么会讲20年？因为过去20年买房地产的一些长辈，他们都已经过得还不错，生活挺滋润的。但是这一点有时候是正好你赶上了一个时代的趋势。因为像教我创业的老师也都跟我们讲说，你今天的优势会被明天的时代趋势给取代。那我们怎么办？但是20年前没有买房地产的也有，过去学校渐渐的变成是培养乖乖听话员工的一个地方，但从来没有告诉我们怎么样真的可以创业成功。那2026年到2030年5大暴利的风口赛道，第一个当然就是 AI 的产业。那我们不要去开发 AI， 是要去使用 AI。未来不是 AI 取代人，而是会用 AI 的人取代不会用 AI 的人。那最近大家可能也都觉得非常焦虑。那我们生活中越来越多东西会直接的去使用 AI。那有些人也是把 AI 当作跟他聊天的一个好工具，甚至你也可以跟他聊聊心事，还一直给你情绪价值。第二是大健康产业，现在随着 AI 越来越进步，当 AI 解决了生存问题，人类唯一追求的就是活得更久、更健康。
这是未来10年唯一不会饱和的万亿级市场。谁能帮客户留住青春与体能，谁就能拿走高净值人群口袋里的钱。随着科技进步，大家未来会越来越长寿。那我们越来越长寿的时候，你有一个健康的身体是非常重要的。未来人类甚至有可能达到永生，那前提是你要有一个身体可以活到当这项技术已经开发出来的时候。那所以对于身体的长久保养、抗衰老这些等等，都是未来非常重要的赛道。第三，情感价值与情绪消费。 AI 越冷冰冰，人类对真实情感、陪伴、理解的渴求就越珍贵。能够提供情绪稳定感、陪伴感或灵魂共鸣的服务，将会得到极高的溢价。那这一方面，我非常有感觉，在 AI 真的去颠覆掉所有的专业领域，让整个社会系统必须重新再造之前，现在人类社会会面对一个非常大的震荡期。那尤其很多专业人士，他会面临失业，绝大多数的东西都被 AI 取代，他没有 case 可以接了，所有的产品或是服务都会走向一个通缩的情况。那这跟货币一直通货膨胀的情况来说，真的是很难以想象。那所以我们手上的现金会越来越贬值。有没有发现说，2026年开始，你原本去固定去吃的一个便当，从100块涨到120块，这是20%，20%是怎么样？巴菲特他60几年来每年的投资回报率，也就是大约落在20%。巴菲特是股神级别的，那我们的薪水有每年涨20%吗？所以一般人透过只靠一份上班的薪水，是永远会停留在固定的这个阶级或是位置里面，不管是富有或是贫穷，都会遗传给下一代的，因为。主要对于这些财商观念不理解的人，他们也会继续用他们所习惯的方式。对于上班的人来说，他的第一份工作可能觉得说去一家公司先去做做看，可能可以学到一些东西。做的喜欢就留下，做的不喜欢他可能就直接就跳槽。那可能会觉得说靠跳槽越跳，让薪水越来越好。但是殊不知也是有风险的，因为人的青春跟年纪是非常宝贵的。现在越来越恐怖 ，AI 跟科技进步的当下，职场上现在。爱用的年龄层逐年下降，那尤其在科技领域又更可怕。科技领域现在1-2年前，我们就已经听到说超过35岁这个公司的录取率会越来越低，那大家宁愿用25岁刚学完最新技术的工程师，这是非常可怕的。就连 NVIDIA 的执行长黄仁勋也说过，如果让他重来一次，他会建议不要去学程式语言，真的是非常可怕的。以前程式语言是大家视为科技新贵的这个一块领域。第四，个人品牌与超级个体。未来公司会消亡，但人的影响力会永存。未来的商业竞争就是信任感的竞争。一个超级个体一人公司的获利能力将超过一家中型企业。那这也是为什么我现在开始经营一个频道 YouTube 的这个东西。像我自己一开始也是觉得说，拍 YouTube 的不是就你要成为一个 YouTuber， 或者就你要成为一个网红。那现在2026年开始越来越不是这个情况。那大家应该去如何营造一个长期永续的收入模式？你可以先开始多样化经营，那几个好的就把它留下来。那但最重要的还是贵在坚持。第五，全球化资产配置。单一市场的风险太高，必须实现财富的数位化与全球化。2026年的动荡是全球性的，唯有掌握跨国通道、数位代币化资产的人，才能在洗牌中让资产增值。这个是未来几年可能会常常听到，就是所谓的资产代币化。它到底是什么？它就是把传统的股票、证券市场或是期货，它区块链技术把它上链24小时都可以交易买卖美股的这种情况。因为目前的股票市场它都是要开盘，还有收盘，对不对？还有盘前、盘后等等的，这就是未来的趋势。那我们如今已经发现了未来的风口在哪里，但大部分的人看完之后只会感到焦虑。为什么？因为我们没有一个载体，没有一个系统。那即便我们知道大健康是风口，那难道我们要去开医院吗？那我们知道 AI 是趋势，难道我们要去写代码吗？对于未来最重要的一件事情就是 AI 时代来临，我们目前就是要成为会用 AI 的人，不会用 AI 的人可能会被会用 AI 的人淘汰。但教我创业的老师也说，20-30年前不会用电脑的人也会被会用电脑的人淘汰。但是我的老师当年他并不是属于会用电脑这一群人，但为什么老师现在可以经营过得这么好？这个是叫做跨领域沟通能力。那跨领域沟通能力才是在这个市场上最稀缺的部分。
因为我们只要人与人，我们需要有这种统合能力。那我也是将这个能力运用在我原本的专业上面，我才能够跟一般的艺术家或者专业人士来说的生活会不太一样，那相对的会比较自由。我们真正需要的是一个环境。那正所谓好泥造好壶，好水酿好酒，好的环境才能造就栋梁之才。如果你也想要打造长久可持续的被动收入，可以透过底下的赖或连结跟我们联络，我们可以有一个1对1的战略会议。今天也聊了这么多，那我们就下周再见。Roll the credits, the lights are dim. Closing chapters while chances slim. Fading scenes